后来，甲这镜头刷落来台中东区的十架王市场，早起嘛紧急关起来，而且停业3天。这场菜市也是因为有一个阳性的确诊者来过这个菜市来过几啊届，所以台中市政府紧急伫市场来设立前进指挥所甲快筛站，甲300-400个摊商来做快筛。 结果全部拢是阴性，但是有一寡摊商本地已经准备排打要做生意了，突然间互通知讲停业3天，真无奈。市场门口有真侪摊商但要做体检，市府人员赶紧要求人潮分流，撇免群聚。然后右边这一排的部分是先回到自己的摊位上面去因为我们整个快筛到1点。 台中十架王市场透早有封锁线，因为这传出有阳性确诊的个案来过，要停业3天。市府赶紧设前进指挥所和快筛站，对300-400位摊商进行快筛。听说有确诊个案的足迹啊？对啊，当然快筛一下比较好。有摊商原本已经准备好常常无法度做生意，真怨叹。阮的算是像礼拜6，阮的生意大家拢较好阮的算是要找上套和一位女性友人同住。 平常时常到东区石甲旺市场的阿惠面店，环保局赶紧去个案大所在，还有市场消毒。这个个案的病毒基因排列，还有市场快筛结果，台中市府的另外各做说明。台中代理这间自助餐因为有暗号来过，生意7成，后来因为二菜是阴性，暗号取消。 地基金会到3天，业者请民众食中昼顿到暗顿，希望会使和大家做伙度过疫情。如果重开不要花那么多钱，所以讲找看差不多。3级的警戒，让大家生活拢改变，大家敢若会使毋忘疫情赶紧结束，让一切拢恢复正常。